好，接下來科技中美之間的科技戰，我們趕快來關心，這個是一個最新的突破性的消息，摩爾縣城華山出鞘哦。我們今天會來關心它的黑科技，這一個叫做花崗的 GPU 加持之後可以對標的是輝達的 Blackwell， 可以斬斷輝達的 Q 打護城河嗎？今天一起的來做關心。摩爾縣城在這幾天發表了這個開發者大會，丟出了一個震撼彈，大家在看到它上面這個發表會上面，除了有產品之外，另外就是一份對準輝達，也就是美國科技霸權的這一份公開戰帖。戰帖是什麼呢？趕快來看到，才完成了 IPO 之後，摩爾縣城才隔幾週的震撼彈。趕快來看到，它是以亮出了超過500項的授權專利，打造出一個全新的 GPU 架構，這個叫做花崗。好，這個黑科技今天帶觀眾朋友稍微來了解一下它是什麼。有什麼樣技術上的提升呢？包括在運算的密度上面大幅提升了50%，能源效率則是最高可以達到10倍。重點是它也可以一次撐起超過10萬張顯示卡的 AI 算力重集，是為了這個 AI 訓練啊，還有它這種推論的一個國家級的一個設計。摩爾縣城還一次推出了3款重量級的新產品，總共是3張牌。第一張牌就是華山，這個呢是說是對標了 Blackwell 之外，它這邊主打的就是 AI 的訊推一體、超智融合記憶體。存取容量更是超過了 Blackwell。第二個，它的第2張牌就是廬山，它的遊戲卡的性能大幅提升了15倍。最後第3張牌是它推出的長江，整合了 CPU 加上 GPU。那剛剛講的都是在這個硬體的部分，軟體的部分也要帶觀眾朋友來看到這個 Musa 它同步的升級，它被視為是未來是可以取代輝達 Q 打的一個重要方案。如果它全面自主化的話，等於 AI 領域是可以取代輝達的。那麼，所以節目一開始要請教委員怎麼看摩爾縣城剛剛講的亮出的2個新黑科技，一個是花崗，一個是華山，厲害的地方真的能夠挑戰 Blackwell 嗎？還有輝達重返中國大陸之路，有可能就這樣被封死嗎？委員怎麼看？中國大陸在發展這個 AI 的晶片啊，可以說是日新月異啊，發展非常的迅速。而前段時間剛上市的木犀啊，它是擁有的是中國大陸第一款通用 GPU， 其他的都不是通用 GPU， 包括華為做的也是 ASIC 的 MPU， 通用的 MPU 這樣子而已。然後對於這個輝達，因為它用這種通用的 GPU 啦，獨霸全世界。現在摩爾縣城站出來挑戰它，是木犀以外的第2個。而它用所謂的花崗架構，其實就是 GPU 設計的架構，它取了很好聽的浪漫的名字叫花崗。哈，其實跟崗沒有關，跟花沒有關。啊，這是單純的一個新的設計架構。這個架構有什麼特色呢？它在克服一個很大的難題，就是中國大陸因為沒有台積電幫它加工。所以，即使中芯國際在做的時候，它硬件的技術老是有天花板，就是卡住啊，耗能特別高，然後速度特別慢。所以他這樣說，我硬件到不了那個水準，我就在軟件上面的架構更改我的設計，那我就可以形成所謂10萬卡大規模的這個集群運算，10萬卡我10萬張擺在一起的效能，跟你一張跟你比輸你，10萬張比起來跟你差不多。未來50萬張、100萬張，那考不好就可以超過你哈。所以它是一種改變架構來這個彌補那個硬體不足的一個很重要的策略。所以它把它取名叫花崗。根據這個花崗設計的架構，它產生出來2款晶片，一個叫華山晶片，一個叫廬山晶片。現在是可能是阿里山晶片哦。這個華山晶片是純粹做這個大語言模型的訓練跟推理的。我們上次講過訓練跟推理有什麼不同？那現在因為他知道他的訓練跟推理的哈，在圖形渲染上還是有它晶片技術上的缺點。因為對輝達來講，它是一款晶片打遍天下，你圖形 OK， 推理訓練都 OK， 所以它單獨的弄出一種圖形的渲染的計算的，叫做廬山，叫廬山。所以2張卡把在計算，然後它從 Blackwell 得到這個概念。那我把 CPU， 因為每一個都要 CPU， 它只是 GPU 為主，要把 CPU 把它綁進去，所以就出現的 System on Chip， 我們叫 SoC。那 SoC 應該中芯國際做得出來了哈，或者長江存儲應該有可能做得出來啊。那以這一款來
做的話，它現在正式推出來。那現在面對的挑戰是什麼？如何建立生態系統？什麼叫生態系統呢？這個各種終端設備都能夠跟我連線，那各種 APP 或各種其他程式會架構在我這個晶片上面。對啊，看有多簡單講，多少人一起來用，我就有多大的市場。然後越用就越純熟，越多人就越熟悉我的華港架構啦。或者我的 Musa 這個軟體系統，Musa 就是它的操作系統，它跟 CUDA 一樣都是操作系統。那如果我用的人多，我規模擴大了以后，我就會佔有一席之地。那現在全世界當然是以輝達的 CUDA 做標準，那這個摩爾線程很有志向，武功練成啊，下山一拼，我覺得很好，應該大家都給他鼓勵。但能不能完全取代這個輝達，我覺得還是有難題啊。第一個難題就是說，它在中國大陸裡面哈，要先經過內卷，有那個華為啦，有木犀啦，有這個摩爾線程，未來搞不好還有必潤啊、穗源啊。他們怎麼都取得有點像《封神榜》的名字，很有意思，很有意思哈。然後這些東西如果形成一個很大的生態鏈的話，它能不能在中國大陸內卷脫穎而出？那脫穎而出能不能走到國際上去跟輝達競爭？那在中國大陸市場上面，當你還沒有辦法成為一個世界級的競爭的對手，比如說我現在是亞洲奧運，我現在去跑這個奧運，對不對哈？世界奧運，那如果到那個程度的話，他就取得了跟輝達全面競爭的一個門票。那如果打贏輝達，他就變成一個世界級的股票大王。好，確實哦。那所以 Musa 目前為止是要先在國內做一個競爭，接下來才可以看能不能跟輝達再做一個競爭，就是 CUDA。因為現在輝達其實最擔心的確實就是 CUDA 被取代。那我們看到 Musa 它在升級的同時，它是可以透過程式碼直接轉回 Musa 的格式的。那但另外一方面，開發者也不用全部重寫，這個是 Musa 它等等它目前擁有的一些優勢。楊老師又怎麼看？CUDA 其實是NVIDIA 針對它自己發展出來的 GPGPU， 這叫做通用圖形跟計算模式的這種稱呼。它是作為平行計算平台跟程式設計模型，然後讓開發者能夠用 NVIDIA 自己的 GPU 來達成這些通用計算跟圖形的功能。那 Musa 現在發展出另外一套的，就是說比他認為說可以跟他相比擬的。可是我看到大陸這邊自己本身的就是研究哈，Musa 跟 CUDA 之間的差別從3個層面。第一個就是技術代差多少呢？他們認為至少還差2-3代，也就是他們認為差一個摩爾線程，就用一個摩爾線程過去這10年的5年來的這個功力，還差這樣子的一個階段。然後你看到摩爾線程用的是14奈米，而就是 NVIDIA 已經用到了是4奈米，摩爾線程用的是12奈米。那在生態建設上面呢，整個生態環境就所有的這些相關應用的層面，它差2個摩爾線程。那這個差的就更多了，對，因為你光是在技術差2-3代，你在整個生態運用層面差的就更多，因為它才剛出來嘛，而且5年來才做到，就做到什麼？做到 NVIDIA 過去10年來走的路，NVIDIA 差不多是16年、17年，然後呢，在18年左右的時候才出現最新運用的 AI 這個 GPU， 所以摩爾線程其實是這個快速超車是沒錯，但是還有一代差距。然後呢，在產業鏈的自主第3個層面呢，又差一個摩爾線程。也就是說差大概5年的時間，大概整個你就看到其實有一段差距了在技術、在生態、在這個產業鏈指的也會是在應用的這個層面。不過他們還是強調，以中國大陸自己本身內部的市場以及政策的體系。還有就是摩爾線程跟相關的這些中上下游，它過去的幾年的快速超車的成效，我看到這2天在大陸召開就是兩岸企業家峰會，那有一些台灣這邊的這個企業家的觀察是，未來3到5年，中國大陸會在 AI 晶片會有更快速的突破，所以講的大概就是摩爾線程跟其他相關的，還有新凱萊，那指的是儀器的層面。
是好，所以這一場中美科技戰，我們剛剛看到，除了比較中美之間的這個軟硬體之外，另外一方面，其實中國大陸還有的優勢就是現在在能源的發展上面，不管是它的發電量，或者是它的整體的成本，其實都是比美國還要更優勢的。我們來看到中國大陸的發電產能是3300 gigawatts， 那美國是1260，整整大陸是多了2倍。成本方面，大陸是1度電3美分，在內蒙古；美國的維吉尼亞是7到9美分。美國還有機會翻盤嗎？在這一場中美 AI 大戰上面，呂艦長怎麼看？無論是輝達的 CUDA， 或者是摩爾線程的 Musa， 不管你要是哪一種，你要成功的運作，你都要依靠的是電力。如果沒有電力的話，萬萬不能。為什麼？我們從這張圖，也就是美國那個從2010年到2026年的一個電力需求，我們就可以看得出來。其實原來的這一個都是線性發展，可是到了2023年之後開始跳躍，那也是爆發式的成長。為什麼？因為這時候已經進入了 AI 的一個世代了哦。那也就因為如此，所以我們看到啊，在之前2022年，那這個時候還是拜登這個時期，拜登強調的是什麼？他使用的是潔淨能源，也就是再生能源來填補這個需求。可是我們現在看到的川普，他是這樣嗎？他完全不是，他認為這樣太慢了，所以他完全不信任這些潔淨能源，他要的就是核動力。那也就是我們現在看到的，大家認為美國要蓋非常多的大型的核電廠，反而不是，他推出了非常多的小的這個核子反應爐的這一種設備，這種設備配合的是什麼？配合的也就是它的資料運算中心，需要電力的時候，你就裝一個核反應爐。那這個核反應爐是不是安全？那我們先放在一邊。但是最重要的是什麼？我們看中国大陸的发展，中国大陸的发展一直都是東數西算，也就是它在東部，也就是沿海這邊，它形成數據，然後它交到把這些透過快速的光纖交到西部去運算。為什麼？因為西部才是真正產出電力的部分。我們可以看到啊，有關於風力的部分是在內蒙所形成的。我們看到冬天不是東北季風南下，內蒙就是第一站。那另外有關於光電的部分，內蒙跟新疆都是。那有關於水力發電的部分，我們看到的也就是在西藏以及雲南。所以我們現在大家看到的這些全部都是潔淨能源哦。中國大陸也因為如此，所以它的電力來講是便宜的多，比美國便宜的多，而且它還在盡量的開發，也就是它未來的有關於無論是數據的收集以及運算部分，絕對比美國更具有競爭力。好，謝謝呂艦長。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地緣政治、美中之爭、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